欢乐颂二安迪结局，介绍欢乐颂安迪怀孕第几章。相信还有很多小伙伴们还不知道欢乐颂安迪怀孕第几章，那么下面小编就为大家整理出了一些相关内容，下面就和小编一起来看看吧。欢乐颂第一季结尾，刚刚和起点分手的安迪去海边疗伤，却被小包总一路骚扰到了泰国。欢乐颂二的第一集场景主要就集中在普吉岛，继续铺垫小包总对安迪的追求，两人之间的对手戏也占据了这一季的重头，加上大段海边散步以及海岛风光配乐，也显得这一集抒情意味过浓，而叙事节奏偏慢。侯洪亮称，因为第一集其实是承接了第一季42集安迪的故事，需要有一个度，循序渐进，安迪慢慢放松警惕，对鲍亦凡产生好感，他需要这个时间。后来在小包总的死缠烂打下，两人生米煮成熟饭，安迪成功未婚先孕，成为22楼的一个重大新闻。文编 www.4hw.com.cn Legio12 微信 www.4hw 欢乐颂安迪怀孕片段原文描写 WOWOWSGIRL 只是这顿饭吃得很不舒服，需要装作不知道包家父子有阴谋，这倒罢了，关键是包太坐他对面，亲热的让他腻味之极，胃酸反常的一阵阵地冒出来。蒸鱼上桌，不知是不是保姆做的不好，一股鱼腥味扑鼻而来，偏生包太还伸过手来拍拍安迪放桌上的手背，提醒他这鱼很不错。安迪终于忍不住反胃，捂住嘴连对不起都没时间说，冲去一楼洗手间了。外面包家人面面相觑，包一凡看他妈一眼也跟了过去，只听里面猛烈呕吐声，他忽然意识到了什么。过了会儿，呕吐声止歇，他的手机提示短信，他打开一看，估计是怀孕，所有迹象都符合。别紧张，包一凡看着别紧张只会笑，等安迪打开门出来，他紧紧拥抱住，又想想不对，会不会压到什么，赶紧松了手，轻轻圈住，两人对视而笑。真的，好像是真的，宝贝儿，两人都有点不知说什么好，相对着傻笑，不时亲吻。这一刻两人感觉彼此之间又添加一条新的纽带，似乎关系中有了轻微的质变。包太见两人离席这么久，又是出于过来人对捂嘴冲出去的敏感，小心翼翼走去求证，见两人那样子，便满面笑容地放下心来。有了，这下这儿媳妇是逃不掉了，他轻咳一声提示他的存在，但包一凡被轻咳声打断，回头看见是妈妈打断装束他和安迪的幸福时刻，他终于痛下决心，必须阻止妈妈。从现在起，他必须更好地保护好安迪和他的孩子。奶奶娃，快坐下，快坐下。好点儿没有？我还以为你在逛街了，就过来看看。吩咐保姆做清淡的汤水。要不要去医院看看？我联系城里最好的医生，你以后都在这儿做产检。哦，麻烦您。我已经去医院做了检查，都没猜错。等再长大一点，我打算去美国做一下全面检查。包太挺尴尬，显然人家看不上你这二线城市的医院。他当然不知道安迪说的全是真话。安迪需要给未出生的孩子做目前科学能达到的最完备的筛查，并无歧视他推荐的医院的意思。包太心里挺不舒服。呵呵，我忘了你是美国公民了。
想吃什么？尽管跟我说。好，谢谢关心。包凯讪讪的，再顺着这话题说下去，就显得他没资格了。可这是儿子的家，他没有一走了之的道理。他就是不走。你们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呢？既然有孩子了，这件事我正打算跟包一凡谈。我所受教育不怎么中国传统，婚姻在我眼里是条神圣的契约。如果不结婚，即使有孩子，大家依然是自由身，来去自由。如果结婚，我必须对包一凡有言在先，他若违背契约，我必追究，不惜两败俱伤。所以我无法给您答案，这取决于包一凡愿不愿意跟我谈。包太彻底无语。面对一个不惜两败俱伤又拥有强大火力的女人，哪个男人求婚前都得三思的吧？尤其是包太作为过来人，他还真少见哪个有点钱的男人能在一世婚姻中不出点鬼。正好包太繁忙的电话此时应景的响起，包凯便借口告辞了。出去后越想越没意思，这女人想仗势骑在他们包家三口头上吗？他一个电话打给儿子，将对话原原本本传达过去。安迪送包太出门，回来给22楼的姑娘们群发短信，我怀孕了，恭喜我吧。请客，短信回复如潮，各种祝福，各种询问。包以凡赶着回来的时候，安迪正回短信回的手指抽筋，一见包以凡就道，我是孕妇，多用手机不利胎儿健康，你帮我回复短信，我口述。包以凡接了手机，一一回复，包子回来了，我要重色轻友了。安迪哭笑不得地看着，这招很有效，短信暂告段落。欢乐送安迪怀孕第几章，令人大吃一惊的还有安迪这位坚定的不婚者，率先怀了身孕，率先领了红 PASS， 当真是阿奈的心头最爱，把所有的好事都赋予给了他。但一不小心暴露了妇人的弱点，缺乏安全感。因为怀疑谢斌跟踪他，安迪的老公便动用层层关系，毫不留情地把刚奋斗的刑警大队的谢斌打回警署去。官商一家亲爱，曲小潇的感情生活终于尘埃落定，收起了玩耍的心思，和赵医生大有花好月圆之势。只是在让包奕凡经历了父母博弈的痛苦后，又让曲大小姐领受父母的博弈，包家以母亲失败告终，曲家却是母亲大获全胜。无论父胜亦或母胜，子女都不可避免地成为受伤者。马蓉出狠招夺财产，竟让自己亲妈和准公公假结婚，这是什么套路？王宝强和马蓉的事情已经过去一段时间了，而马蓉仿佛人间蒸发，再未露面。如今半年已经过去，马蓉却在上热搜，又出来兴风作浪了，和宋哲出来开始分割王宝强的财产了。据说宋哲的爸爸和马蓉的妈妈都搬出来了，他们俩竟然假结婚。马蓉自己离婚，情人离婚，亲妈和准公公结婚再离婚，如果一切传闻属实，5月18日这天大概会因为马蓉被定为世界离婚日。这次马蓉不仅被媒体拍到与宋哲共用爱车，马蓉的父母和宋哲的父母也一同出现在镜头中。消失半年的马蓉看上去春风得意，双方父母还如同亲家一般亲密无间。最奇葩的是，这两家相聚的地点竟然是民政局，因此有群众猜测马蓉没准打赢了离婚官司，分到不少钱。不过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，
下午又有媒体人爆料，这两家人去民政局其实是双方父母分别办离婚去了，目的是转移财产。事情的经过是这样的。5月10日，媒体拍到马蓉来到宋哲位于北京朝阳区的家。次日，马蓉和马蓉母亲、宋哲和宋哲父亲一行四人来到顺义民政。只见马蓉母亲下车进入民政局，而宋哲父亲则在外等待。关键点来了，摄影师在民政局发现马蓉母亲后，在马蓉和母亲的谈话中得知，马蓉此次是来办理离婚财产分割手续的。随后马蓉母亲与工作人员讨论财产分割情况，而他手中的文件正是马蓉离婚证的复印件。在马蓉走出民政局后，摄影师注意到他笑容满面，于是猜测他在离婚案中获得了可观的利益。而从民政局离开后，是宋哲的父亲将马蓉母亲送回家的，显得很亲近。马蓉分得财产，并仍然和宋哲在一起，两家长辈如亲家般亲切。这场持续更新了半年多的王宝强离婚案，似乎就以这样的结局全剧终了。吃瓜群众们便收起小板凳，边为宝强叹息，可怜的宝强阿姨最终还是搭进了巨额财产。可令大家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彩蛋还在后面，神转折来了。下午1:30左右，媒体人罗贝贝在微博中爆料称，从知情人士处得知，此番马蓉、宋哲以及双方父母被拍到出入民政局，不是马蓉和王宝强办理离婚手续，而是马蓉母亲和宋哲父亲办理离婚手续，马蓉和王宝强还没有离婚。罗贝贝还表示，为了转移财产都很拼，父母和子女都是一个母子里，可出来的无所不用其极。疑似暗指马蓉和宋哲为了转移王宝强财产，安排双方父母结婚再离婚。此条微博很快被转发过千次，但也无法真正得到核实。这个爆料就有点震碎三观了，普通群众的脑袋瓜可能有点绕不过来。但有聪明的网友指出，如果马蓉父母离婚，宋哲父母离婚，然后马蓉母亲和宋哲父亲结婚，这样马蓉就可以把转移的财产先给母亲，马蓉母亲再通过婚内财产再给宋哲父亲，马蓉母亲和宋哲父亲离婚后，宋哲父亲把财产转给宋哲，这样马蓉和宋哲结婚后就完成了财产的乾坤大挪移。只能说，为了转移财产，马宋两家这也太拼搏了吧。这是的把离婚法吃得多透才能掌握的裁决吗？庞李鹏律师认为，诉讼离婚耗费人力物力，协议离婚是既平和又便捷的手段。对于王宝强而言，协议离婚能够快速解决这场婚姻闹剧中的众多负面影响，对于一双儿女的健康成长以及个人事业发展都极大帮助。但是协议离婚对前期准备阶段比较严格，比如夫妻双方必须对财产问题、子女抚养问题达成一致意见，且协议生效后依靠双方的自觉遵守和履行。但是根据王宝强和马蓉之间的现实状况，其实协议离婚的可能性不大。究竟新闻中的画面为何而来，想要说明什么，难免让人心存疑虑。目前法院对王宝强的离婚案还在进一步审理当中，判决结果未出来。之前王宝强与马蓉之间依然存在合法有效的夫妻关系，但马蓉并不避讳与宋哲称双入对的出现在大众视野，法院也会针对他的这种行为做出相应的裁决。
对于这种道德无底线的行为，应该人人唾而弃之。虽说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，但是马蓉这种行为已经是人神共愤，说他是当代潘金莲一点也不为过。